大家好，我是桑普，欢迎大家来到桑普论证这个节目啦。咁啊，即系祝大家新年快乐啦。咁啊，我哋喺讲关于黎智英案嘅一啲外面嘅发展之前咧，可以讲下咧，过年嘅时候咧，好多离散港人咧都喺唔同地方都遇到好多嘅事实啦。我以英国两件事作为开始先啦。咁啊，睇到2月10日咧系大年初一，英国嘅牛津市 Oxford 咧。是有香港的團體舉辦賀年活動的，設有數十個手作和遊戲的攤位，提供香港特色小食之外，還邀請地區人士向出席者做短講，介紹英國各類的制度，吸引過千人參加。前港督彭定康爵士，其實這些團體其實未必是香港團體，是英國當地的團體。前港督彭定康爵士肥彭 Lord Chris Patton，佢都抗禮咧，即係同埋佢嘅夫人亦都有出席噶。喺下晝2:00到場，獲港人熱情嘅簇擁，與民同樂玩遊戲。我諗佢係度過咗最快樂嘅時光，而佢最快樂時光唔止係呢個時刻，就係佢喺香港即係成為港督嘅時刻。佢都講過係最開心嘅時刻。彭定康先參觀中式嘅城結、社徽春等手作教學同表演，同義工握手打招呼。經過一個要將羽毛球掟進杯中的遊戲攤檔的時候，起了這個童心，想玩，首次嘗試就成功，現場一片歡呼。其他活動主講嘉賓支持時提到，在香港是我和我家人一生裡面最快樂的時光，又感謝移英港人貢獻英國社會。其中有一日，英國的國魁即是首相由具有香港背景的人擔任，而就港府展開《基本法》23條立法公眾諮詢，他回應記者提問時話：港府立法的決心令他詫異，質疑港府究竟在額外追求些什麼。有勢國安法激活了的一些垃圾的港英時代的條例，再加上23條立法，所追求的就是說數位極權主義無所遁形，大監獄，這個是大家知道的事。另外有一班香港示威者在倫敦抗議香港 ETO 香港經濟貿易辦事處農曆新年酒會，當場有以前的港督魏奕迅、鄧蓮如等等的人去參加，不知好歹，今夕復何夕，我理得你以前有什麼貢獻，一事還一事，你今時參加這個香港特區完全是舉辦的 ETO， 不是懷緬過去，不是攀交情，不要再跟我說你搞生意，重點是在於你和邪惡為伴，你 stand with 什麼的組織，顯示到你的人格是哪個程度。很多示威者表示他們事先收到消息，說酒會星期二的寫事中心的 Banqueting House 國宴廳是舉行的，於是晚會舉行前就是到場抗議迎接出席的賓客。他們高叫口號，說出席的人是可恥，支持種族滅絕，又大聲說光復香港，還西藏和維吾爾人 Uyghurs 和這個 Tibetans 他們的自由的。我想這一點呢是大家即是非常清楚，人同此心，心同此理，大家非常明白我們要搞過些什麼東西。即是這些這樣的聲音呢，是無礙於我們繼續會即是繼續是鼓勵我們呢繼續爭取我們想要爭取的東西。所以我覺得很多謝這一班人呢去即是開年幫他。那出席的人士呢，即亦都睇到，唔係淨係為香港，仲為西藏同埋呢個新疆咧嘅人士咧去鼓與呼嘅嚇。亦睇到咧，就希望咧關閉經貿辦，釋放包括黎智英在內所有因政治檢控入獄嘅人士，反對香港就《基本法》23條立法。咁啊，出席嘅人士就喺倫敦白廳之外咧抗議，出席者除了剛剛講嘅魏奕迅、鄧蓮如之外咧，仲有中國駐英國使館公使楊曉光。唔好再同我講咩外交禮節，
这个不是外交。魏奕迅、邓连如是没有官职，他没办法做外交。不要跟我说这些叫做给面派对，有什么面可以给个共产主义的政权？你给面给他，我就不给面给你。Okay? 很多的示威者包括这个被港警悬红通缉的揽沙巴刘祖迪，也都是有香港前学生组织学生动员的召集人钟汉林。无论哪个人参加都好，这个是讲出了香港人的心声，这件事值得支持的。香港是怎样呢？很多人就北上的，北上为什么呢？去探世界嘛，探世界为什么呢？即是觉得说 Year of Long 里面呢，就可以有32万人次呢，在年三十去到年初二呢，去到中国是五年新春假期的新高。北上的人就说，哎，我们不理政治，只想开心。各位，你不理政治，政治就理你。你说政治政党有什么关系呢？你看下去你就知道，你摸一摸块面都说你煽动，不说你煽动的咪半国啊，半离啊，境外干预得啊，呢、这个就系话你，你剪头发都话，身体发诸发肤受诸父母，你学外国人剪边啊，剪发勾结外国势力，境外干预最多系炮制你。跟住香港唔只有监视器，唔只有23条立法，唔只有啱啱讲呢啲咁嘅荒谬绝伦嘅嘢，仲要搞啲咩咧？教育的洗脑，洗脑教育 ，OK？ 大家知道教育局局长蔡若莲表示咧，将会因应立法更新现行中小学课程相关内容。新入职教师要通过基本法及国安法测试，就冇计划加入23条相关嘅考核。佢话咧，冇必要过分揣测23条立法会唔会再现学生及教师嘅移民潮。各位。23条都未落，点考核呢？迟啲就会有㗎喇。咁你话啲移民潮我唔 care。即以前都话诶冇真正嘅移民潮，而家就係话呢我唔过分揣测，意思就係话呢 they don't care。蔡若莲礼拜二 ,2 月13号接受商业电台采访嘅时候话呢，基本法23条立法之后不会特意开一个新学科，因为现有嘅中小学课程已经会与时并进，话高中的公民及社会发展科、公社科，其中有单元关于一国两制下的香港和改革开放以来的国家，这两个单元其实全部是洗脑教育，全部的背诵呢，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好，新香港好，由乱转治，由治及兴，今天熊猫来香港，那些什麼陳勇就說呢，叫自自輕輕，不如這樣吧，你不要叫自自輕輕，叫光光復復，犯法了不要緊，叫近近平平，又犯法了不要緊，改 number 呢，88996644，喜不喜歡呢？不喜歡的話，那你滾蛋吧。去到最後，香港的情況就是很危險，你們這麼喜歡熊貓來，不如熊貓去深山裡面住呢，還好啦，是不是？不过活在中国，活在香港，熊猫难得自由，惨惨。但是熊猫如果去到其他国家，好开心，要还返俾或者要送赠返俾中国的话呢，相当惨惨。所以就说了，熊猫无辜，人类是罪恶的冤手。咁另外大家睇到呢，情人节方面呢，大家知道有好多嘅一啲讲法啦，寻常嘅恋爱或者係要送份贵重礼物，食餐高级晚餐先能够体验到相爱嘅重量。剔除物质有一种恋爱，原来係剪咗头发都想让你睇下自己有几靓仔。原来係写封信讲讲生活嘅琐事，画幅插画记下思念之情。呢几年呢，呢种思念係即使身处香港，但见面都要排队登记过安检，说话要睇住计时器，最长30分钟，再有话想讲就要提笔写信，然后无论晴天阴天雨天都只能独盖面对。这个就是探监的人和被探监的人，如果是互生情愫，有夫妻或者是情侣关系的话，必须要面对的事。假如可以选择，你愿意同对方走这段路吗？
26岁嘅猪猪，每日都接一粒幸运星，叫自己坚持住，只要接到635粒，唔系365粒，系635粒，就系男朋友鱼蛋放学获释嘅一日。然后佢哋将会签字结婚，将会更珍惜对方，追回嗰个失去嘅拍拖生活。呢一啲就是真正嘅爱。咁亦都有报道讲到关于咧，即系刘永康嘅女朋友黄于乔 Emilia 一场相隔嘅第三个情人节，到咗今年2月28日，刘永康还押满3年。好多记者讲关于佢嘅嘢，心形三等等嘅嘢啦，咁呢啲自己去睇啦。激情对话，而且咧相当开心，咁啊，所以就话啦，其实系大家随缘啦，而且大家唔好俾大家好大嘅压力。咁啊，有情人系终成眷属嘅，希望难得有情人，而家辛苦咗有情人，我哋希望佢哋都会开心。嗱，讲咗咁多啦，我哋讲翻黎智英呢单案件。黎智英案件未再续审噶。我記得起碼都要即係我遲幾日咧先可以同大家評論啊！但係最近咧有好多人咧為黎智英鼓與呼，亦都唔係淨係為佢，係為香港做好多樣嘢。大家仲記唔記得張超雄？佢以前工黨前工黨嘅重要成員啦，亦都前立法會嘅議員。咁啊，佢哋都相當關注殘疾人士，關注弱勢。雖然佢未必喺左派右派度同我有相類似嘅諗法，但係為咗爭取民主自由，為咗關顧弱勢咧，呢一點我諗係好清晰，大家都人同此心，心同此理。咁我都好清楚，佢係之前佢喺加拿大嚇，咁就喺多倫多，咁就係咧申請呢個有關嘅一啲政治庇護，最後尾係成功嘅，而且得到一定嘅身份。咁詳情嘅話，你可能由佢嚟揭露啦。但顯然的話咧，張超雄而家係比較安全。佢繼續就係為佢自己家人咧去對佢哋照顧，令我相當感動。而佢更加重要嘅地方，唔只係為咗一個人一個家嘅幸福，仲係為咗咧呢一個公義咧繼續去發聲。不被毀，現在國安法咧普世管轄權長臂管轄，話你喺外國唔可以話任何制裁。香港的事繼續去在外面去跟大家講清楚，呼籲呢制裁這件事。怎樣講呢？加拿大的眾議院外交委員會人權小組就黎智英的國安法案件辦聽證會 hearing， 身在加拿大的前立法會議員張超雄作供，他呼籲加拿大政府運用馬格尼茨基人權法 Magnitsky Act 制裁有份參與黎智英案的香港官員，並促請加拿大政府咧盡快為數十萬在港加拿大人或加籍港人，即係在加港人或者港裔加拿大人咧去做登記，為一旦中共入侵台灣做緊急撤僑嘅準備。咁啊，我諗呢一點咧係好清晰嘅。美國前駐港總領事郭明翰 James Cunningham。話黎智英被未審先判，喺開審前已經被官方定性為全港嘅最危險嘅罪犯。無論大公文匯或者港府所有嘅說法，眾口一詞，由行政立法各方面嘅專政單位，佢哋都講明呢啲專政集團就講黎智英係最危險嘅罪犯，押咗佢3年，仲要未審先押之餘，違反咗無罪推定原則。違反了刑事審判的以保釋為原則、以羈押為例外的基本的規範，還要不設陪審團，拖這麼久審一大堆虛假審判代鼠法庭，這個都不得止，還要鋪天蓋地說他最危險的罪犯，這個不是未審先判，怎樣才是未審先判呢？所以我們看到情況就是這麼嚴峻。咁大家睇到張超雄咧仗義執言啦。加拿大眾議院外交及國際發展委員會下下嘅人權小組喺禮拜二2月13日，就是情人節之前一日，就黎智英舉行聽證會，曾任美國前駐港澳嘅總領事
香港自由委员会基金会 CFHK 的主席 James Cunningham 郭明翰、前立法会议员张超雄和 Hong Kong Watch 香港监察创办人 Benedict Rogers 和罗杰斯等人获安排作供。前年5月举家离港移居加拿大的张超雄透过视像作供，形容黎智英对很多加籍港人来讲不单只是传媒大亨，而且是香港自由的捍卫者。他亦述2014年在当时雨伞运动的时候认识黎智英，黎智英一直反抗中共的打压，即使面对港版国安法的威胁，他仍然选择捍卫自己的原则，牺牲个人自由，因为他非常重视和珍惜香港的民主人权。这个就是我们看得到的，就是张超雄，这点是相当清楚。另外也有人继续仗义执言的，就是杜耀明。香港新闻学者杜耀明接受追新闻的专访时说，苹果的死亡其实也未有一个清晰具体的控罪，就已经奄奄一息。杜耀明教授对于苹果高层案2021年5月14日的动资产，同年6月17日的首报馆，和6月23日的别读者，三个日子记忆犹深。杜耀明教授说，苹果高层案控罪空泛莫须有，令香港的新闻自由、言论自由在现有的煽动罪之上再加上一个更大的国安罪，反映具有中国特色的以言入罪已经杀到埋身。杜教授认为，香港已经步入了白色恐怖的年代，传媒进入了爱的审查，你们爱党、爱国、中党、中国，而最后不是你爱不爱，而是人家爱不爱你，党爱不爱你，国爱不爱你。所谓爱国爱党都是假的，是不是党爱你、国爱你，你爱与不爱党不用 feel， 党是 feel 自己爱不爱你。如果跟你记恨的话，你无所逃于中国管辖范围之内。情况非常吊诡的。杜耀明教授指出，当局对苹果高层案的执法权力来自港版国安法第43条的实施细则，其实点止啊，好多港版国安法条文都有。而且不止港版国安法，还有很多的暴动罪、煽动罪，我们讲过啦，煽动刊物、煽动意图罪、暴动罪、非法集结、未经批准集结，跟住话你洗钱嘅洗钱，一大堆嘅嘢可以玩你，话你咧个租约里面有问题，就叫做咧诈骗罪。跟住佢话啦，有关嘅细则系抄家条例，这个细则就是港版国安法第43条嘅实施细则，即系抄家未算抄得严重啊。23条立法之后咧，嗰啲咁嘅半国半离嗰啲，其实全部系以言入罪，全部佢唔中意你嘅。就可以將你拉，刑罰是完全可以很高，可以很低，任他判。跟住在入面最尾的程序上面，你分分鐘冇得減刑，冇得保釋，冇得報道，呢啲先是真正的重點。所以23條立法是比43條的港版國安法第43條的實施細則更加詳盡咁樣，綿密咁樣在程序上，同埋喺犯罪嘅控罪元素上咧，全面钳制香港嘅人权。香港已经今非昔比，唔好再心存侥幸。我谂呢一样嘢系大家要明白。留下来嘅人，如果真系心存正气，系需要勇敢嘅，系需要咧务实同埋低调嘅。一旦高调咧，就一定会俾人哋咧捉噶。好多人咧都会即系知道系以身犯险，我相当觉得是相当不舍。而同时候我们知道有很多人呢都是觉得好像刚刚说的，一大堆人就说我不理政治的，我只是想开心而已。各位没这样的事的、okay? 你在狮子笼里面，在动物园的狮子老虎笼里面，我不理狮子的，我只是想开心而已。可不可以这么说？我不理政治，我不理啲弱肉强食、丛林法则呢啲咁嘅嘢，我唔理嘅。我只系想开心嘅啫。你可唔可以咁讲咧？
獅子咪照食你。我就話：你一走，一同獅子搏鬥，一匿埋，等待時機，幫一啲俾獅子咬傷咬殘嘅人。你離開與喺度，我都唔會有任何嘅意見啊！我只係話：你如果覺得我喺度闖喺闖陽喺陽光底下享受日光浴，又有好嘢食，又好嘢飲，唔知道你嗰個大嘅範圍裏邊有隻獅子嘅話咧，覺得有獅子都冇問題嘅話咧，我哋知道有獅子，但你覺得冇問題嘅話咧 ，that's something wrong。OK， 呢樣嘢係隨時殺到埋身嘅。你嘅敵人，你嘅哎呀朋友，其實你敵人檢舉你，你已經玩完。OK， 所以唔好話呢樣嘢係同政治無關嚇。咁啊，杜耀明話咧，咁啊。同港呢個所謂嘅港版《港區法》第43條嘅實施細則，同港英政府六七暴動期間運用緊急法等查封三間親共嘅報館嘅做法比較，特區政府引用港版《港區法》凍結黎智英嘅財產、截斷《蘋果日報》嘅資金渠道、癱瘓報館嘅運作，對香港新聞自由造成更大嘅衝擊。所以黎智英案件佢咪照審。而家休息緊，即係未續審，好快會續審。我哋睇到沙膽紅嘅講法，我哋睇到陳佩敏嘅講法，幾大嘅分別。無論點都好，呢單案係 sham trial 正在進行中，喺個 kangaroo court 入邊做個 sham trial， 結果乜嘢咧？我哋睇翻未來嘅情況點變化。但外面嘅人，無論杜耀明，無論張超雄，都繼續為佢鼓與呼。我是利用这个平台跟大家继续呼吁大家不要忘记这宗案件，这宗案件绝对不可以视若等闲的，希望大家在这个假期当中都无忘这个初心，这点是我想要讲的一件事。好，节目时间差不多，我们下一次再见。